矮子看戏。王小五是镇上有名的矮子，他腿短，脚却不肯停下，总是东游西逛。路过酒店，少不得进去喝两碗儿。他踮起脚尖喝，就和边上坐着的人一般高了。听说街上来了戏班子，他连忙奔出去看戏。戏台前站满人，连插脚的地方也没有。王小五要爬墙，可是个子矮，爬不上。他只好站在人堆后面。他个子矮，离台又远，一点儿也看不清楚。可是别人喝彩，他也跟着喝彩。戏好看吗？都喝彩，戏当然好看啦。人们把不了解情况却随声附和，讽喻为矮子看戏。